Hello， 亲爱的贝壳们，如意姐姐在这里祝你们新年快乐，祝你们身体健康，吃嘛嘛香，还有就是心想事成。谢谢你们长久以来对我的支持，这么坚定，这么支持我。我想说，无论遇到什么样的困难，只要心里想着还有你们在，一切都没有问题。我觉得我一定会万事都 OK 的，希望你们放心。新年快乐，再一次的祝愿你们新年快乐。